都是实力坚强啊，非常好的。第56届金钟奖迷你剧集电视电影女主角奖得奖的是徐艳玲，《客家电影院》《光的孩子》。于剧场养成，跨界影视仍展现其表演爆发力，精确掌握角色各种面向，也令角色具可观性。其使用方言的台词表达能力打动人心。感谢评审的青睐，感谢客家电视台，感谢编导徐立文，还有制作人张哲龙邀请我出演，让我和光的孩子有一场美丽的相遇。在这里呢，我要感谢台北艺术大学戏剧系给我的培育，我要感谢中国文化戏剧系系主任黄维新主任，还有同事助教们每天给我最强大的支持。我也要特别感谢表演工作坊、创作社、莎士比亚的妹妹们的剧团，还有人力飞行剧团，他们在过去20年给我很多的工作机会，我今天才有可能站在这里。最后我要感谢最爱我的家人，我的爸爸、我的妈妈家君和以德，你们是我人生最快乐的泉源。最后我要感谢关心我、支持我的所有朋友，在这段疫情期间，我希望你们能够非常的平安健康。最后谢谢大家，我会珍惜今天这样的感觉，然后让我们做表演的这些人能够更踏实、更充实地传承很多事。